如果我们没有先进的仪器呢，我们要怎样来观察我们那么多棵的榴莲树健不健康呢？你看我身后就有一个分别了，这里比较黄，这里比较青，对吧？比较黄的呢，就代表它的树呢有问题了。我们就可以从高处往下看，发现这样子的树的时候，我们就近距离去看一下，到底这棵树到底是什么情况了。现在我带你们去看看，看到吗？黄黄了，这棵树肯定是有问题了。我们一起来看看一下，到底是发生了什么事。你看表皮全部看是很好，没有问题，只是这些呢，一定有问题的，就需要呢叫员工来挖挖看，一定有问题。这种呢，通常都是根的问题了，根的问题呢就非常的头痛，根肯定出问题了。这样子的树叶，黄黄的，你再吃一些呢，就完蛋了。然后你看得到没有什么新叶开始飙出来，所以呢要尽快就医。